这是一所贵族学校，只要有钱就可以横着走。老师不断介绍着某某学生买下了某某教室，纳诺心领神会，第一天上学就豪掷千金，也买下了一间教室，并成立了属于自己的公司——纳诺无限公司。何为无限？只要肯出钱，就能替你解决任何难题。很快，公司迎来了第一单生意。黄毛跟父母约定，成绩合格就允许他买心爱的摩托车。可这次又考砸了。纳诺告诉黄毛，只需要1.5个 W 就能帮你解决眼前的烦恼。这对一个富二代来说根本不算什么。交过钱后，纳诺让黄毛拿出成绩单，然后放进碎纸机里毁掉。就在大家都诧异他的做法时，纳诺拿出了一张除分数以外其他一模一样的成绩单，甚至连老师的签名都别无二致。同学们不由赞叹。第二天，纳诺公司门口就排起个长长的队伍。这些慕名而来的人中，不免有对纳诺能力质疑的人。可看到教学楼下黄毛新买的摩托车后，便打消了疑虑。女朋友劈腿好说，找几个打手揍一顿出气。男生取向有问题，找个漂亮学妹帮你搞定父母。一时间，几乎所有人都去过纳诺公司，唯独他的同桌迪诺似乎没有任何烦恼。是啊，迪诺是学校里有名的超级富二代，不仅家庭条件拔尖，学习成绩也很好。可没人知道他光鲜亮丽的身份下有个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其实他这个超级富二代是个冒牌货。黄毛几人正为假期去哪里游玩而发愁，家里都不缺那几两银子，国内景区早就玩腻了。这时纳诺提了个建议，平时听大家说迪诺家有皇宫那么大，父母是外交官，常年在国外，不如就去迪诺家。众人顿时来了兴趣，纷纷附和。可迪诺却心虚到不行，婉言拒绝。但最终在大家的软磨硬泡下，迪诺还是硬着头皮答应了。放学后，他愁眉不展地坐上豪车，没多久在一处贫民区停下，临走前还给司机付了路费。明明是个青铜，却非要装成王者。父母做些小生意供他上贵族学校，他却拿着父母辛苦攒下的微薄收入去满足自己日渐强大的虚荣心。回到卧室，是个不足10平米的小屋，要去哪里找一个皇宫大小的别墅啊？拒绝的话打到聊天框里，却欲言又止。看着同学们在聊天群里期待的样子，他不想把自己在同学心中的形象毁灭。百般无奈下，迪诺想到一个人，他可以有偿帮人解决任何难题。没错，他就是纳诺。这个穷屌丝在学校里装成超级富二代，当同学们提出去他家做客时，可把他为难坏了，只能寻求纳诺的帮助。电话里，他以怕损坏家里贵重物品为由，希望纳诺帮忙找个别墅代替自己家，并要求对方千万要保密。纳诺表示没问题，只是费用要20个 W。迪诺虽咬牙答应下来，可一下拿出20万简直不可能。正在一筹莫展之际，看到并顺走了父亲放在冰箱上的钱包，接着躲在门后偷听父母的对话。父亲单位刚好发了20万奖金，但这笔钱是用来还高利贷的。就在迪诺纠结之时，虚荣心又出来作怪，想着同学们知道自己是个穷光蛋后，那一张张埋怨及讽刺的嘴脸，迪诺决定无论如何也要把谎言继续。第二天，同学们如约而至，除了纳诺，没人知道别墅是租来的。客厅里尽显奢华，大家言语间全是羡慕。黄毛拿起一支雪茄，刚要点上，纳诺提议雪茄配上红酒效果更佳。说着拿起桌上的铃铛交给迪诺，让他招呼仆人出来准备午餐。虽然同为富二代，大家还是不禁感叹，真是人外有人，山外有山。可下一秒，迪诺就傻眼了，眼前的仆人正是自己的父母。母亲略显尴尬地低下头，他们并没有拆穿迪诺的身份，跟着众人来到餐厅用餐。迪诺的父亲将威士忌换成了饮料，大家纷纷表示不满。他反驳说：“你们还小，不能喝酒。”惹得众人发笑。黄毛不乐意了：“你个仆人难道还想反过来管少爷不成？”迪诺父亲是有苦难言，没办法，只能给众人换上酒水。看着大家把自己父母当仆人使唤，迪诺却仍不为所动。母亲给同学倒酒时，不慎将酒水洒到人家衣服上，黄毛瞬间压不住自己的少爷脾气。为了不让情况恶化，迪诺赶忙提议去其他房间玩耍。众人来到偏房，纳诺拿出一把手枪放到桌上，想玩点刺激的游戏。这是一群玩世不恭的富二代，他们接下来要玩一个游戏：一把手枪，1颗子弹，每人出资20万，6个人120万，轮流朝自己手臂开枪，中弹者将赢得全部奖金。有点疯狂，但没人拒绝。黄毛第一个来，扣下扳机，没事。接着第二个也没事，轮到女装大佬，还是没事。下一个是小美，她有50%的中奖几率，但很遗憾不是她。此时中奖率已经高达80%。只见纳诺把枪对准头部，眼都没眨一下就扣动扳机，幸好没事，其他人都被他吓出一身冷汗。最后轮到迪诺，不用说，中奖的一定是他。可正当迪诺鼓起勇气下手时，突然被纳诺叫停了。他感觉应该增加点难度，黄毛把枪对准迪诺的嘴，却被迪诺的父亲一把抢过去，并大声呵斥几人：“你们这样做合
合适吗？黄毛早就跟他憋着气，举起铁棍便开始发泄，当场血流不止。迪诺的母亲情绪失控，捡起地上的手枪指向众人，却根本不敢开枪，因为打伤了谁他都赔不起。黄毛夺过手枪，并将迪诺的母亲也打倒在地。可迪诺眼看着父母双双倒在血泊中，却始终没有说出自己的真实身份。身后的纳诺突然发狂似大笑，他似乎早已猜到了这个结局。事后众人凑了35万泰铢，是医药费也是封口费。没多久，迪诺回到家中，脸上写着愧疚，眼角泛着泪花。父母伤痕累累地望着他，却依旧没有刺破他的王子梦。过度虚荣只会让自己变成别人眼中的小丑，想要的自己去争，不属于自己的圈子何必硬容。